航母的速度自二战以来就没怎么变过，普遍徘徊在25到35节。如日本的大和号战列舰最大航速是27节，而美国的福特号航母最大航速才能跑到30到35节，约合55到65公里每小时。这都半个多世纪过去了，没想到核动力航母居然和烧油的战列舰跑得一样快。而同时期的战机都从时速不到100公里完成了超音速飞行，汽车呢也突破了490公里每小时的极限，为何航母的航速卡在了30节左右？保持持续高航速对航母又有多重要？本期我们来揭晓答案。现代海战的模式早已与二战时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二战时期的海战主要以舰炮为主，鱼雷为辅，常要求舰艇拥有高航速来夺取有利阵位或进行有效突防策略。但在二战结束后，随着雷达、导弹、飞控技术的快速发展，各国海军舰艇开始逐渐强调隐蔽性和防御性，不再傻傻地追求速度。毕竟连喷气式飞机都摆脱不了雷达追踪以及导弹命中，更别说这些笨重的军舰了。在反舰导弹攻击下，无论航速30节还是40节都毫无意义，航母呢自然也不例外。航母的速度主要受船体结构、动力系统、舰载机动性等多种因素影响，它通常将航速控制在30节左右，是因为这个速度对于航母的技术和安全而言几乎是最好的选择。从技术角度讲，舰艇上的电子设备在30节的速度上可以更好地发挥作用，进而提升航母的战斗力以及生存能力。对于航母来说，如果要选择一个最优的航速，就必须顾及到燃油消耗、武器系统以及其他各方面的因素，并在平衡航速与油耗之间选出一个最优的折中范围。航母想要超出了这个范围，就只有加大油耗，或以牺牲航母所带武器弹药量为代价进行，但这极影响了作战效能的发挥。而且若是一味追求高航速，在如今技术条件下，只能把航母舰体改得更加修长，进而降低海水的阻力才能做到，但这将导致航母适航性大打折扣，在风浪作用下是很难保持平台稳定的，甚至会破坏航母的内部空间，从而无法容下较多作战设备与物资，使其远洋作战持续能力下降。从安全角度考虑，30节的航速对于航母而言稳定性是最高的。航母的推进系统是由蒸汽涡轮机或燃气涡轮机组成的，这些涡轮机负责产生动力驱动舰艇前进。蒸汽涡轮机是航母最常用的涡轮机之一，其使用高温高压的蒸汽来产生动力，而燃气涡轮机则使用高速旋转的涡轮叶片来产生动力。这些设备的设计和制造都需要考虑到一定的最大转速和最大温度限制，如果航母的速度超过了这些设备的限制，就会导致设备故障甚至发生爆炸。况且航母本就十分沉重，这也意味着航母需要消耗更多的能量来推动自身前进，在航行中所受的应力和疲劳就会越大，尤其是航母在高速行驶时产生的巨大水阻力和空气阻力会导致航母产生剧烈摇晃和震动，对船体结构造成损坏，甚至影响到飞行甲板的使用。所以为了确保船体结构的安全稳定，航母的速度必须控制在一定的范围内。从外界因素考虑，航母之所以跑得比汽车和飞机慢，主要是因为水的阻力远大于空气。比如拿一把 AK-47 在水中射击，子弹会在1米内失去动能，而后迅速下坠。同理，航母在水里航行，大量的动能都会被水的阻力给抵消。在实际航行中，航母的速度还会受到一些如风浪和海流等自然因素的影响。风浪是航行中常见的自然因素之一，特别是在海上航行时，当航母遭遇风浪时，它的速度会受到影响，甚至会被迫减速和改变航线。而海流是海洋中水流的一种形式，其速度和方向同样会影响到航母的航行速度和航向。当航母遇到强海流时，它的速度和航向就会受到影响。而除了风浪和海流外，其他因素如水温、水深、海况等也都可能会影响航母的速度和航行。因此在航行中，航母的船长和船员需要不断监测和调整航向和速度，以应对不同的外界因素和情况，确保航母的安全航行。以上就是航母速度卡在30节左右的原因。
航母的速度虽然对于其战斗力和作战效率有一定影响，但总体来说其影响相对较小。我们知道航母的主要战斗力都体现在了其搭载的大量舰载机上，而不是自身的速度。这些航母舰载机可凭借航母这个海上机场执行远距离侦察打击敌方目标的任务，对于战斗的胜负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因此即使航母自身的速度较慢，只要能为舰载机提供助力，让其够精准打击敌人目标，航母的作用就完全发挥出来了。其次，航母通常是作为一支舰队的核心存在，外出作业也是与其他舰艇一起组成协同作战体系执行。在这种情况下，航母的速度不再是唯一的决定因素，而是需要与其他舰艇协同作战，以发挥最大的作战效率。所以航母的速度对整个舰队的机动性和作战效率而言影响是相对比较小的。最后，航母在现代战争中通常搭载有先进的通信技术和情报收集系统，可以获得实时的情报，并根据情报做出相应的作战决策。因此即使航母的速度较慢，但有了先进的通信技术和情报收集系统，也能在作战中及时反应，料敌于先，取得较好的战果。况且30节航速其实并不慢，大家之所以觉得30节速度慢，是不自觉地将其与汽车、战机速度进行了比较。但航母的体积在那儿摆着呢，30节的速度已经不少了。虽然比不上汽车和战机的速度，但在海洋中，这速度的航行效率已经非常高了。而且航运是目前全球运输中成本最低的，可见速度并不能说明一切。另外，在如今这个大型内燃机技术基本定型的现代，如果想要提高航母航速，就需要付出成倍甚至数倍的代价。一般情况下，发动机功率和航速的三次方是成正比的。假设现在让航母从30节提升到50节，那需要的发动机功率至少要增加7倍以上。以现在的技术条件，内燃机功率若是无法突破做到如此大幅度的提升，那就只能增加发动机体积，从而提高动力，提升航速。但这又会导致航母本身载重失衡，得不偿失。所以在考虑到动力、设计、效率等等综合因素后，目前30节是最适合航母海战的速度，既经济又能保持一定的续航。而且航母又不像战斗机和汽车，过几年就需要更新换代。航母造价超级昂贵，可不是过几年就能够提升一个等级的。比如美海军的福特号，可是研究十几年的时间才开始制造的。想要改变动力的极限，并不是听上去的那么简单。所以航母30节航速短时间内是无法被取代的。航母速度虽然对战斗力影响小，但持续的高航速能力对航母来说却十分重要。航母拥有持续高航速能力，在收到指令后便可以快速到达或撤出作战海域，使其在战场上占据更大主动权。刚才提到的航母外出作业都是体系作战，大家想一下，在拥有持续高航速的情况下，航母战斗群出其不意地快速完成部署，然后突然发动攻击，或在对方发起攻击之前驶离对方的打击范围，想必敌人是非常无奈的。所以一两个航母战斗群就能影响战局走向，而且相比于常规动力航母，核动力航母持续高速航行能力更强，至少不用像常规动力航母那样依赖密集的燃料补给网。美国航母在作战状态下，每艘航母每天要消耗400到500吨舰用燃油，平均3到4天就需要伴随保障船补给一次。为保障油料供应，美国海军油料补给采用了3级保障体制，一级保障编队直接编入航母战斗群，每个航母战斗群里会有2到3艘快速战斗支援舰或综合补给船，对航母群实施伴随保障。二级保障编队编有十几艘到几十艘的游船，对作战舰艇进行二线穿梭支援，负责将燃料从中转基地或前沿基地运至战区附近，为航母战斗群和伴随保障舰船实施燃料补给，以弥补伴随保障的不足。三级保障编队主要由货船和其他商用船组成，主要任务是将燃料从战略后方运至中转基地或前沿基地，使基地始终保持足够的燃料储备量。这种补给方式往来于美本土与各海外基地之间。此外，海空基地是航母编队油料保障的重要依托，在海湾战争中，为保证飞机大规模高强度出动对燃料补给的要求，部署在海湾地区的美军空军基地开设了快速加油系统，采用压力加油方法，可同时为海空军多架飞机多机种加油。其次，航母持续高航速前进时，可形成更强和相对均匀的甲板风，更有利于舰载机安全高效起降。
对滑跃起飞的舰载机而言，出动效率将大幅增强，因为持续的高速逆风状态可使舰载机进一步减少起飞的滑跑距离，只需较低的起飞速度就能够安全离舰，甚至能挂载更多的弹药和燃油。降落时持续的高速逆风也可大幅度降低着舰速度，提高成功率和安全性。哪怕如今随着弹射系统的强化和战机速度的提升，舰载机对甲板风的依赖程度有所减弱，但综合衡量舰载机实战性能和使用消费比，还是有不少国家的舰载机虽能实现垂直起降，但依旧将短距起飞当成离舰的首选方式。最后，航母持续高速航行时，还能有效应对来自潜艇的威胁。潜艇作为反舰的重要手段，对航母构成的威胁不容忽视，尤其是随着智能化鱼雷的使用与不断升级，潜艇的这一威胁程度仍在提升。但对于追踪航母的潜艇来说，如果目标航母能持续高速航行，潜艇大概率追不上，因为潜艇无法长时间在水下保持高航速的同时而不被发现。比如柴电动力的常规潜艇，虽然短时间可以高速前行，但之后必须上浮充电换气，非常容易暴露行踪。而核动力潜艇倒是强一些，水下航速虽然可以赶上航母，但是速度越高，其产生的噪声就越大，也一样容易暴露。最关键的是，拥有持续高航速能力的航母，即便碰到来袭鱼雷也一点不虚，因为持续的高速航行能力能让航母高速大倾角转弯成为了可能，在一定程度上能规避鱼雷的打击。航母技术肯定不会停滞不前，在未来航母可能会采用更加高效和先进的动力系统，如核动力、混合动力或电力化等技术，在降低燃油消耗、减少补给需求以及降低噪音的情况下，提高航母的速度和机动性。当然，更加坚固的流线型结构设计也是未来航母突破极速的一个方向，甚至会选择更轻量化、更先进的材料，如复合材料和新型合金，既能降低航母的重量和提高强度，又能提高航母速度。甚至是在舰载机方面，航母也许会搭载使用更加轻量化、先进的材料和设计，使其在提高作战能力的同时减轻航母重量而提高航母速度。总之，现代海战的改变，航母的速度已经变得无足轻重，它搭载的武器才是决胜的关键，但拥有持续高航速的能力依旧是航母不可或缺的能力，可以没有超高航速，但一定要持久。好了，关于航母速度和持久速度，大家还有什么要补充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是火力君，下期再见。